夏天最紧要系保湿，特别系我成日去做运动，加埋提子仲可以抗氧化添。护肤最重要讲求内外兼备，皮肤都要搵翻清新嘅感觉。源自法国人手采摘嘅有机葡萄，天然又冇有害化学物，所以我嘅护肤秘密就系 Caudalie。有葡萄籽急救保湿精华，保护我肌肤里面嘅透明质酸，再用雪巴保湿面霜，真系好似雪巴咁融咗喺肌肤上面咁啊，可以即时舒缓。有 Venusaur 系列俾我葡萄嘅保湿舒缓力量，搵翻我嘅天然清新气息。